2008年以来的金融危机可能是现代社会经历过最严峻的经济考验，各国政府动用公共资源营救了大量大而不倒的银行，真正承担后果的还是付不起按揭和找不到工作的老百姓。金融危机也是让人们重新审视钱和社会关系的重要机会。08年诞生的一个重要观念就是比特币，它试图让软件和程序来控制货币的发行和流通，完全取代政府和传统金融产业。比特币有多火，也能从侧面证明法币在人民的眼里有多失控。但在以金融服务业称霸全球的阿尔卑斯山小国瑞士，正在酝酿一场全新的，而且和比特币完全相反的金融革命。今年6月，每个瑞士公民都可以参加公投，决定是否使用主权货币来代替现行的货币制度。深呼一口气，我来解释一下。忍者存100块压岁钱到银行，银行借80块钱给小贩去做生意，本来只有一张100块的钞票，现在两人的账户里有了180块钱。我们以为钱是中央银行发行的，其实钞票只占流通货币的很小一部分，在瑞士这个比例为 10%， 其余 90% 的货币都是由商业银行通过放贷无中生有的。银行如果倒闭，忍者和小贩账上的180块钱都取不出来。如果我们同时去取钱，就会发生银行挤兑，银行还要垮台，是不是很没有道理？货币就像现代经济的高速公路，所有交易都要用到它。银行因为投资建设了这些公路，所以国家允许他们通过放贷造钱赚取利息。银行知道风险越高的贷款收益越多，如果真的收不回来，政府也不会看着金融高速公路垮掉，一定会拿纳税人的钱来填补。这其实就是金融危机会一次次发生的一个重要原因。主权货币的倡导者其中不乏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从1930年代大萧条时期就在说，我们没有理由被银行绑架，政府应该修建货币支付系统以及活期账户这些基本的金融高速公路，收回银行凭空造钱的能力，让他们变成投资基金，自负盈亏。这样一来，老百姓的活期账户里都是政府发行的主权货币，银行倒闭也不受影响，只是没有利息。想要赚取收益的人依然可以把钱放到有利息的储蓄账户或者购买投资产品。主权货币已经得到了不少独立经济学家的认可和支持，不用说所有银行都是投反对票的。在智力和资本的较量中，很可能资本会赢，但是思想的种子种下以后就不可能消失。主权货币运动在六月公投也许不会成功，但它会被更多人了解，也许下一次金融危机到来就是主权货币革命成功的日子。感谢收看忍者 ATM， 我们每周一发布一条逆向思维的投资理财短视频。